大概暖个一场要跟那个开水打、啊。等等我就开赌盘哈。什么竹啊？没注意到。神竹。认真。好久成瓮底。越传更多水晶塔，试着盖在敌人家旁边。长什么样子？金矿不足。开水他没有虚空之翼，有一个东西要做什么？星海跑朋友，你们知道吗？有一个叫做什么星海好朋友的，他可以那个，他可以没有虚空之翼也可以一起玩，你们知道这件事吗？我觉得我赢了、欸，他怎么可能赢我、啊？我赢了，各位，我赢了，不要怀疑，我赢了。许我是月石之上，基地受到攻击了，冷静。我靠，居然有！阿杜闹了，我们还赢了，屌你！5027。我表情做的这么足，他家怎么可能会有光炮呢？空出了名额三个，5202。我真的觉得有机会上宗师、欸，但是我要再努力一点才行。5200可以上，差一点点而已。精准判断，威哥。对啊，我等你用脚跟他打。可以说一下刚刚的想法吗？来来来来来。讲解一下刚刚那个，讲解一下刚刚那个。首先，我建议，如果你要放光炮，就直接封门。我真的是很建议你盖光炮一定要封门。你不封门的话，我那样子过去几乎是守不住了。好，再来。你看、哦，
我其实有在算他花了多少钱。他这边不是又放了一个光炮，一个兵营吗？他这个是有研究过的。好，那你要看他后面花了多少钱盖光炮，两个吗？这个爆了吧？这边又在盖，正常来说他会把钱花完。好 ，OK， 这个时候我在这个时间这个当下，我知道他把所有的钱花完了，所有钱花完，所以从这个时候开始算他有多少钱。好，取消一个，他有100块，他这边又盖100块把它花掉了，所以他现在就是只有从刚刚到现在的钱。然后正常来说，你看哦，他满营运的情况下，你每分钟可以采800块，你看5万资源，收入是839，也就是说他每一分钟可以收入800，算800块好了，每一分钟他有800块。好，然后你看哦，他接下来他不是又继续盖光炮吗？这很重要哦，啊，取消对，好，光炮，好，这时候他就没有再盖了。我这时候发现他的光炮盖在这边以后，他就没有盖，所以说这时候他可能在家里放下第一个光炮，可能只是可能而已。好，你看哦，这时候我又看到这个东西了，所以我就猜他家里是没光炮的。你看，我这时候又看到他放这光炮啊，所以我猜他家也是没光炮。然后这时候往他家走，然后这时候他如果意识到我往他家走，这时候他门口盖光炮，光炮制造时间是这边，我不用看，不是不用看，我看不到。所以说这个时间我记得是水晶塔大概是20多秒吧，光炮大概是40秒，以前的算法，但是现在剩下的是真实时间，所以他大概要花30秒时间。所以我走他家大概30秒，也就是说我到他家，他最多就是有一颗光炮好了，第二个光炮正在盖。那我有什么东西？我有两只追猎，加一只狂战士，加一个母舰核心。你觉得我打不下吗？我还有一群农民。看啊，这时候他，你看啊，这时候他还没有盖光炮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知道他大事不好，他知道他大事大条，歹事大条。对，是爆开。他就算，你看哦，他就算刚刚盖光炮好，最糟的情况就是他刚门口两个光炮。我跟你讲，就算是两颗光炮，我都打得下。我这边有10支工兵，加上两只追猎，一个魔剑核心，加一只狂战士，两个光炮我都打进去。这对方可以拼合局吗？不行啊，我两只追猎就可以把他的那个光炮打光。所以看。